接下来第2单元，我们开始真的正式进入到量子位元，然后2个以上量子位元的状态，然后它们 TensorFlow 及 TensorFlow 的性质。但是我们一直没有讨论到量子位元摆那边我们要做什么。那量子位元要做什么？我们如果在量子计算里面，我们对量子位元做修改，其实就相当于矩阵乘法。所以接下来我们要开始解释矩阵乘法。我们先从矩阵各种运算开始，然后之后再进一步解释矩阵乘法。好，矩阵。高中的时候，说不定大家有学过，有可能没有，没关系。就是矩阵就是 n 乘 n 的一组数字，然后写成方方的。对，你有看，刚刚我们都是长长的，现在有方方的东西，方方的。好，那对，那有时候 n 乘 n 个数字方方的，每一个数字单独写会觉得有点烦人。就是你知道，就是你有时候你不想要一个数字为单位做处理，你想要以一排一排或一列一列单位来处理的时候，你不会把它写成方方的东西，你会把它写成像这样子。你写成像这样子的时候，代表说就是它是 m 个，每一个是一个row， 每一个行是一个行向量。所以在写成这个样子的时候 ，A1 就会是 A11、A12、A1N， 然后 A2 就会是 A21、A22。A2N， 然后这些接下来都是，然后最後 AM 就会是 AM1、AM2、ANN。好，那除了有时候我们以列为单位来做运算比较方便的话，那我们就会这样写，我们就会写成一个行向量，但是每一个行向里面是一个列向量，然后把每个列向取个名字，然后 A1 到 AM。但有时候我们是要以行为单位来处理它比较方便，这时候我们会写每一个是行的向量，但每一个一样是 A 大写 A， 只是就是它代表的是行向量，然后所以说这边的 A1 就会是 A11、A21、AN1，然後再 A2 就會是 A12、A22、AN2，再來是點點點，最後 AN 就會是 A1N、A2N 點點點 ANN。好，这样写的时候还是有个问题，就是你每个大写 A 其实代表一个向量，但是你要怎么知道区分大写 A 代表是行向还是列向量呢？有可能目前我们这一页的时候，我们的区分方法是，如果写在下标的时候，就代表是列向量，若列向量，然后如果写在上标的时候，上标，但是为了避免，因为上标这个符号。上标有太多意思，尤其是它可能是指数之类的意思，所以说上标这个有太多意思了。那它可能我们就会把它叫做，我们就会加个小括号。可其实上标加小括号，微分也会用上标加小括号，所以总之符号会打架，但是我们大概不会用到微分，这边大概不用到微分，所以我们还是现在用这个符号。如果真的符号打架的时候，我们再思考怎么处理这个问题。那对，这边就有写，这边就是抽象的，我们刚刚说的东西，就是写下来，就是对第 i 个 row 的话，注意这边 i 一样是下标，所以不是根号负一。好，第 i 个 row 的话，它长得像这个样子，然后第 j 个 column 长得像这个样子。如果你觉得把 i 跟 j 这样代换抽象的话，比较好的方法就是你直接把这个写下来和这个写下来，那就是你应该就很清楚你到底哪个东西代表什么东西。
那首先有一些特别的矩阵，我们可以给它取特别名字，例如说方形矩阵就是 m 跟 n 相等，就是它们是方形的矩阵，对，然后零矩阵的话，就是每个数字都是零叫零矩阵，但是每个数都是零的话，它不见得一定方形的。那我们对这种零矩阵，我们有时候会把它叫大，就是 O 吧，还是零，反正就下标 mn， 就是代表这个零矩阵，或者说 simple 零。但是如果你只写零的时候，你有时候你还很难判断你那个零到底是代表一个矩阵、一个向量还是什么东西，还是一个到底多大的矩阵之类的，就太抽象了，就是太不具体了，所以写零 n 会有时候会好一点点。那再来单位矩阵就是它既是方形的，而且它满足的特殊性质就是它对角线上全部都是1，然后非对角线的时候都是0。那这个东西叫做我刚刚说那个 tensor product 有一个名叫 Kroneck product， 这个东西也另外有个名叫 Kroneck delta。那它这个 delta 就是 delta ij， 如果 i 等于 j 的时候数值是1，i 不等于 j 的数值是0，就是你可以就是把它带进去。它的确就是对角线是1，其他都是0。然后对角矩阵就是它是方，这边没有限定它是方形，但是它 i 不等于 j 的时候它都一定是0，对。但是通常对角矩阵大家也会假设它是方形吧？如果不方对角矩阵，好，我没用过不方对角矩阵，但总之也可以，你可以定义啦，但是对。然后对矩阵而言，矩阵可以进行跟我们向量一样，矩阵可以做和那个体一样，矩阵也可以做很多运算。那矩阵运算也跟我们平常习惯的情况很接近。首先加法就是对应分量相加，然后乘一个常数就是对应分量乘那个常数。所以说一个矩阵。两个矩阵要能够相加，一定要行数等于列数，和列数都要完全相等才能够相加，不然随便两个矩阵是不能相加的。那但是乘一个常数，常数本来就没有行列，所以任何一个常数都会乘一个矩阵，乘出来的结果就跟本来那个矩阵的行列数是一样的。好，那再来矩阵的下一个最重要的性质就是矩阵乘法，超级难解释为什么矩阵要这样子背起来。好，不是，总之你知道，就是这个对这门课也太多了。想完整的了解为什么矩阵乘法这样定，我觉得你可能要去看一下量子基础心理代数，就是这个太对。但总之矩阵乘法而且这样写也很抽象，就是你看这个叙述，其实你应该也不太会知道怎么乘。比较好的方法是我们走个例子，就是看一个例子，然后来乘它，我们比较能够确定是怎么乘。那所以说，如果一个矩阵 A 长这样子 ，B 长这样子，我们是怎么乘呢？我们乘的时候的方法是，我们乘的时候，我以前小时候是这样记的，就是我们横的配直的，横的配直的。也就是说，我们乘这个两个矩阵这两个矩阵相乘的时候呢，我们先算这个横的配这个直的，那这个横的配这个直的乘的时候，我们会用下面这个方法乘，就是对应数字相乘再加起来，然后所以说就是这个横的配这个直的放在左上角，它本来这个位置。那然后对应数字就是1乘1加2乘3。加3乘5，然后就会是1加6加15。好，所以说是16加6， 22。对，所以如果这个乘这个是22的话，它左上角的位置就是22，就是你每一个乘的过程就是把前面这个矩阵的一个横的乘上后面的矩阵一个直的，那乘出来摆的位置还是一个矩阵，它摆的位置是看前面的矩阵第几列对上后面的矩阵第几行。所以说接下来这是第一列乘上第一行，然后乘出来结果22摆这个位置。再来，如果我们要看第一列乘上第二行的位置，乘出来结果就是第一列乘上第二行的话，乘出来结果就是摆在第一列第二行这个位置。然后这位乘出来结果就会是1
一样，就是1乘2加2乘4加3乘6。好，我们先不化简，就先把这样。再来，第二列乘第一行的结果会摆在这边，所以什么？4乘1加5乘3加6乘5。好，最后第二行列将第二行乘起来，然后加起来，结果摆在第二这个位置，所以是4乘2加5乘4加6乘6。好，最后乘出来矩阵长这样。然后我们可以化简，414，然后呢2加8加6 68，这个呢8加20加6 36。好，然后再继续，我们就把它加在一起。然后这个是10加18 28，这个是写4进1嘛，然后1加2加3 64，所以乘出来最后结果就这样。好，跟我们之前提前计算的结果是符合的。那如果我们看抽象的情况再写这个呢？抽象情况写这个就很抽象啦。但是要记得的是，或者说我记得的情况是，就是你就想成中间这两个碰到了会消掉就是了。就是本来一个矩阵是 aij 乘 bjk 的话，好 aik 乘 bkj 的话，中间这两个 k 的所代表变数会消掉，最后变出来就是 cij， 对，就这样。但是就是你要对应 ij 对应到这个，就是这个需要长久练习，就是 ij 对应到矩阵哪个位置，然后矩阵实际乘为什么这样实际乘对应到刚刚那样子的抽象的语法，这需要长久练习。这个看一次影片是无法学会的，然后做一次习题也是无法学会的，你可能需要就是考一次试什么之类的，比较困难一点点，多练习。那矩阵乘法有个性质就是，一样，它跟 tensor product 很像，就是它没有交换律，然后它没有交换律，但是它也有结合律，然后所以说我们稍微证明一下它的结合律，但是我们也不仔细勾出它的结合律的证明了，但是就是你可以想成它结合律就是一样，就是我们把它拆开来之后相乘完之后再乘第三个，然后我们再先做后面两个相乘。然后再跟第二个相乘完之后，我们比较系数，它们是一样的之类的，就是用同样方法应该就会整出来，就是没有非常困难，但是稍微证一下，稍微写一下，应该就会整出来。那概念上很直觉吗？你把式子把那个乘法的公式展开来写，其实它就挺直觉的。但是问题是你直接看的话，其实不见得能够第一次就看得出来，但是其实它没有那么困难。好，那如果我们就量子计算的角度而言，为什么矩阵乘法这个东西是必须要有结合律呢？因为对量子计算的角度而言，我们乘一个矩阵是什么？我们乘一个矩阵其实是相当于我们对我们的量子状态做一些变化，然后再乘一个矩阵，再做下一类的变化，所以在第三类的矩阵再做第三个变化。那如果我们乘三个矩阵 a 乘上 c 乘上 b 再乘上 a， 那跟 a 乘上 c 再乘上 b 再乘上 a， 就是你可以想象，就是我们把 a 这个状态，一开始 a 这个状态，我们对它做 c 这个变换，然后再做 b 这个变换，就是 a 这个变换，连做三个变换。但是我们如果先把这两个变换看作一体的，还是先把后两个变换看作一体的，其实是没有差别的，因为他们都是对这个状态做三个变换。所以说矩阵乘法如果从量子计算角度而言，它必须要结合律才是自然的。如果它写出来没有结合律，那就是我们的 model 可能有点问题。
所以说我们在这个章节里面，我们开始进入矩阵。那我们在量子计算里，矩阵的功能就是什么呢？矩阵功能是向量是表示量子的状态，然后矩阵的代表的是如何改变那个量子的状态。那我们就开始定义了矩阵的基本的性质，包括矩阵乘法。那接下来我们会进一步讨论矩阵如何跟向量做交互的作用。